Ne oldu? Havlıyordun. 外面雨声阵阵，一起窝在房车里睡懒觉，这是什么神仙日子？土耳其小夫妻开着自家的奔驰房车，已经在外面浪了4年，他们的梦想是环游中亚。房车终于修好，夫妻俩连夜就带着狗子出去浪了。他叫旺财。Aferin be, aferin be, aferin be. 你还别说，小短腿跑得还挺快。Aferin sana be. 哇塞，这么可爱的小狗，我一口就是2个。掏出狗帐篷，摆上小板凳，完了把遮阳棚扯出来。差点忘了，还有这个骚气的帐篷。好一副父女情深的和谐画面。天气太热了，来2杯自制冷饮，凉快凉快，再来2坨冰淇淋。小心翼翼地嗦上一口，怎么说呢？要是不难喝的话，其实还挺好喝的。偷偷地把冰淇淋吃掉，剩下的就留给阿红解决，真是个小机灵鬼。大风四起，他在无人处偷吃东西，雷声轰隆隆，天空灰蒙蒙。掐指一算，这是要下雨的节奏啊！把遮阳棚死死固定住，生怕被雷劈，一动不敢动。点上几盏小黄灯，这感觉不就来了？掏出祖传的大铁炉，想和你一起在雨天吃烤肉，不是雨天也行，不是你也行，不是烤肉那可不行。冰镇西瓜已经到位，烤肉也差不多了。先给旺财来点，温柔的切成小片。瞧把狗子饿的那叫一个晕头转向，狼吞虎咽。油滋滋的烤肉配着香软的米饭。山野万万里，余生路漫漫，日暮酒杯淡饭，一半一半。吃也吃了，喝也喝了，是时候找点乐子了。掏出压箱底的电视机，一边看电影，一边嗑瓜子。闲情似水，爱意如潮，晚风吹过，带来无数细碎的美好。一不小心熬到了深夜，还是赶紧洗洗睡吧。守门的任务就交给旺财了。小桌子一压，小垫子一拼，立马变成一张豪华双人床。趁其不备，占领高地，悄摸摸的在他俩的爱河里嘘嘘。一觉睡到了天大亮，这狗子一看就不太正经的样子。我瞧，光天化日之下，狗粮还没吃呢，就已经饱了，赶紧喝口水压压惊。早餐是油滋滋的煎香肠，正吃着呢，狗子突然一波玩命鬼嚎，搞了半天，原来是几头小母牛。也难怪，同性相斥，异性相吸，牛头不对狗嘴。Ne oldu? Havlıyordun. Bak dümdüz oldun şimdi korkudan. 不过这阿木也是真狗啊！瞧把旺财吓的都要骂人了。铲屎的，咱俩是不是犯冲啊？闹也闹够了，把装备收拾一下，继续下一段旅程。心中若有桃花源，何处不是云水间？抬眸四顾乾坤阔，日月星辰任我攀。